嗓音加上充沛情感，让耳朵听了差点怀孕。韩星金圣圭穿着无袖白衬衫、黑色西装裤，秀出精壮手臂，一开场带来抒情歌《Diving》，将气氛拉到最高点。相隔一年再度来台 ，solo 出道13年的他，尽管不是以团体身份开唱，但满场歌迷依旧举着手灯卖力应援。大家好，我是金圣圭。好久不见。一连表演完三首歌后，金圣圭亲切的用中文跟歌迷打招呼。巧合的是，8月17适逢官方粉丝团 Inspirit 的13周年，让他又惊又喜。生日요？너무축하고요。大声向粉丝说生日快乐，还说今天能够见面就是最好的生日礼物。甚至还有准新娘在结婚前夕特地跑来听演唱会，让他相当感动。金圣圭一连带来多首歌曲，让全场3000多名歌迷大饱耳福。我是新闻采邀记者刘玉琪，台北报道。